东拐，开车感到好，1002向1号方位指挥。我们始终坚持从实战背景出发，从难从严设置训练条件，实施海上飞行训练，拓展了飞行员遂行多样化任务的能力，使部队能够应对各种复杂的战场环境，充分发挥空突部队全地域、全时域、全天候的作战优势。